我的摄影形象是崩塌了，为什么不行？慢点，好点。感谢宝宝们，感谢大家喜欢小鱼的不讨厌的留个关注哈，每天6点直播，老母猪会吃。 讨厌！我给你点赞的，咱们公屏上那个双击一下点个赞。你知道我吃的这是什么吗？你说老母猪会吃啊？老母猪不吃它，这是猪混肠啊，不是，这是猪脑花。老母猪能吃自己脑子吗？说哪话？听说你最近胖了，这玩意不用听说吧，一看就看出来了。 确实胖了一些，嗯，还好吧，还好吧，嗯，能接受啊。你怎么不胖？刚有个人说我胖了一些，你又问我怎么不胖？我今天要吃的就是，给我拿个盘子，我接一下这个壳。对，我今天要吃的就是。 皮蛋呀，这个碎的给你吧，弟弟。你以为你是机器人吗？啊，我没以为，但是我小时候的梦想你知道是什么吗？就是发明机器人。我想当科学家，发明机器人都给我干活。奈何我就是喜欢吃，也没干成科学家。哎，后悔啊，这是我一生的遗憾，这辈子的遗憾，这辈子的。 呀，这个怎么整？哎，行，你也想当发明家是吧？我也是，我要发明机器人。我那时候下地干活的时候累的跟啥似的，我说我长大了一定要当个发明家，发明好多机器人帮我下地干活。<笑><咳> 对，猪皮卷啊，猪皮卷，是不是很透？直播间多少人了？12万人，宝宝们，欢迎走进小鱼直播间。喜欢小鱼的留个关注哈。粉丝都是机器人，机器人不会点赞吧？机器人扣个一，宝宝们，那个不是机器人的扣个二，不是人也不是机器人。弟弟，你给我旁边扒蛋，好嘞，真的是扒的太慢了，影响我下饭，影响我干饭啊。 我把好放这里头啊，别电。用着表弟的时候到了，不用白不用啊。今天不卖货啊，宝宝们，今天咱们纯聊天局，<笑>所以说没给小鱼点关注的，给小鱼点点关注；喜欢小鱼，咱们就给小鱼留个免费的关注，就关注小鱼，明天你才能更容易找到他。放哪？放这里头。直播间里13万人宝。 没有给小鱼公屏点赞的，咱们双击一下屏幕，免费的小赞赞给来一个，每人戳两下，咱们瞬间就100万小红心了。嗯，是。我的妈！ 真吃还是假吃啊？那你就看看嘛，宝宝，看我能吃多久，好不好？有女朋友吗？我没有啊，我不行，我性取向正常的啊。为啥不带货呀？ 挣够了，也不能天天带货嘛，偶尔要和你们聊聊天，好吗？嗯。